娜姐，什么你家的？你搞清楚好吗？你看这些枝干长在我们家地界，难道不是我的吗？娜姐，哪你这样算的呀？你这不是……哎，你干嘛？长在谁家就是谁的。小娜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婆婆，这明明就是我们家的橘子，娜姐非是他们家的。喂，你搞清楚好吗？这是长在我们地界的橘子，怎么会是你们家的？小娜，果园交界处难免会有争议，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我们也不跟你争了。婆婆，走吧。哼。明明就是我们家的橘子，娜姐，你就是个无赖，你还敢骂我？怎么你偷摘还有理了？今天不说清楚，你们别想走。娜姐，你想干嘛？还想干嘛？你们偷摘我家的橘子还有理了？得给我赔偿。娜姐，你太过分了。算了，以霞走吧。嘿嘿，还是以霞婆婆明事理，一会儿给你把篮子送过去啊。婆婆，你刚才干嘛拦着我呀？哎呀，娜娜这种人，你跟她讲道理是讲不清楚的，我们自己再摘吧。可是你平时最看不惯就是娜姐那种人了，你今天是怎么了？好啦，别说了，我们快摘吧。等一下我给你一个好东西，让你开心一下。是什么呀？待会儿你就知道了。好。嘿嘿，今天不用摘就这么多橘子，没想到雨霞婆婆今天这么好说话，看样子平时也是装模作样的啊。香味也许已经枯萎。咕咕，哎，怎么破了？对了，去雨霞家借一个。我真聪明，嗨，今天真是倒八辈子霉了。好啦，别生气了，给你个好东西开心一下。这次雨霞，你家的篮子还给你，我家的盆坏掉了，能不能借一个给我呀？不借，你刚才那样子对我们，现在还好意思找我们借东西啊？小娜，你借盆干什么？我家盆坏了，刚好要用，找你们家借一下，装一下水。雨霞，你去厨房拿个盆借给他。婆婆，他都那样对我们了，还要借给他呀？没事。谢谢雨霞婆婆，还是你好啊。没事，大家都是乡里乡亲的，互相帮衬一下是应该的。给。好的好的，知道了，谢谢啊。真没想到他们这么好忽悠。咕咕，还是我的办法好啊！咕咕，好你个小娜，竟然拿我家盆用一记，我今天是对你太好了是吧？哼！看我不把你家的鸡给炖了！雨霞婆婆。娜姐，你又来干嘛？这肯定是我家的鸡，被你们拿来剁了。什么你家的？这鸡在我家就是我家的。我家的鸡少了一只，你们家的鸡有这么大吗？真是脸皮厚。你有证据证明这是你家的吗？你们真是无赖。你还好意思说？你早上拿我们家橘子的时候，你怎么不说这句话呀？行，那我把橘子还给你们，你们把鸡还给我。那你速度可要快一点哦，要不然就剩下鸡屁股了。好，我现在就回去。你家的橘子给你拿过来了啊，你把我家的鸡给炖了。你跟我来。那你的鸡还给你。那个，我还以为你把我家的鸡给炖了。还不是你先把我家的盆拉去喂鸡，下次再这样我可真把它炖了。好，下次不敢了。只是寻常岁月时，哇，好香啊。婆婆，你今天这样一点都不像你的性格。我本事就是性格太重了，想着大家互相谦让能搞好关系，没想到越是这样越助长小娜的气焰。婆婆，娜姐就是欺男怕厌，我觉得你平时那样挺好的。像她这种人就是要好好制止她，她才不会得寸进尺。婆婆，你可真是人气人生啊。那当然啦。